如何高效又安全的带2个宝宝出门看病？第一，如果不是很急的病，尽量预约门诊医生看病吧。第二，不要来到医院才挂号，要提前在就医平台预约好。第三，最好的预约看诊时间是下午4点到晚上12点。第四，宝宝们要提前培养好在医院戴口罩、不乱摸琴、洗手的好习惯。第五，大人一定要提前准备好电子医保卡，并开通宝宝们的亲情账号，这个大有用处哦。第六，要熟悉常看医生的诊室位置，在打听坐好，等叫号了再去诊室。第七，医生问诊前最好提前准备好宝宝的生病信息，如发病时间、频率、用药病史等。第八，小病看诊完，宝宝便可以离开了，留一个大人去取药即可。第九，部分宝宝看诊完还要抽血化验，基本上抽完就可以回家了，留一个大人给医生看结果和拿药即可。第十，有条件的家庭可以自备雾化器，越大的机器越耐用哦。以上带娃看病的技巧均可有效提高宝宝的看病效率，减少医院停留时间，减少交叉感染。如果还有什么细节不懂的，来评论区问我吧。